我不要，我这个头发长的，我去剪头发去啊。你这头发我帮你剪就好了，花那个钱干嘛？那行吧，你帮我剪吧。那我去拿工具啦。嗯。老公，剪好了，你把头发梳一下，我去打水给你洗头了。哦，那你去吧。我想去没有人，想隔离了。纯净的天空，老公，过来洗头啦。老公，你看你这洗完头发多蓬松啊，现在。是吗？这洗发水是蛮好的。那这个发型吧，我还是戴帽子吧。